下面首先有请中国世界贸易组织研究会会长孙振宇大使致辞。尊敬的Ricardo先生，各位领导、各位嘉宾，首先感谢大家在百忙当中出席我们这一次第13届的WTO与中国学术年会。你们的光临是对多边贸易体制。 以及中国改革开放事业的莫大支持。年会召开恰逢其时，中国在峰会上发挥了重要的作用，取得了丰硕的成果。做实质性谈判，中国提出的一路一带经济合作的构想和建立丝路基金、亚洲基础设施投资银行的设想得到了广泛的响应和支持。 在日内瓦的多边谈判也取得了一定进展，美国和印度就落实贸易便利化协议达成了协议，这为下一步启动后巴黎的谈判议程及最终结束多哈回合的谈判奠定了基础。所有这些谈判对于推动我国的改革开放事业都意义重大。 习近平主席在政治局集体学习当中指出，多边贸易体制和区域贸易安排一直是驱动经济全球化向前发展的两个轮子。我们要在国际规则制定中发挥更多，发出更多中国声音，注入更多中国元素。我们不能当旁观者、跟随者。 而是要做参与者、引领者。这次年会汇聚了国内外的政界、学术界、企业界的官员、学者、专家。相信通过今天各位嘉宾的精彩发言和对话，能够凝聚集体的智慧，在经济全球化和全球经济治理当中。 注入更多的中国元素，预祝这次年会取得圆满成功。谢谢大家。非常感谢孙振宇会长的致辞。那么下面有请国际贸易和可持续中心总裁梅林德先生致辞。有请。Good morning, everybody. I'm really delighted to be back here in not only Beijing but at UIBE. It is a great pleasure for ICTSD this year again to organize this annual meeting together with Ambassador Sun and his WTO Association, as well as with UIBE and President Xi, and obviously with the support of Patrick Webb. And the British Embassy in Beijing. I'd like to, before I make a few remarks, also make sure that I thank those of you that have been good enough to come and join us here today. We'll have as keynote speakers some good friends, so Long Woshang from the Development Research Center. Who has really become a great guru in international economic strategy and is recognized really as one of the greatest experts on Chinese international trade matters. So it's great to see you here, Washington. As well as Dr. Chen Danyang, the voice of MOFCOM, leader and expert on issues related to global value chains, which is very much on the agenda these days and everybody's mind is trying to understand what this new 21st century economy really is like. I would also, I think, like to take quickly the opportunity, and we will do it as we go through the panels, to thank some of our friends that have been able to make it for this session with us today. We have Kostas Michalopoulos, who's an economist previously with the World Bank and a very well-known authority doing analysis, particularly on developing countries at the WTO, has been a good friend for almost 20 years now since we started ICTSD.
Nayang Chanda from Yale University, who's been at the Center for Globalization at the University of Yale, and it's also come from far to be with us. I think we have Johannes Bernabe from ICTSD, who's now based in Manila, and he's been doing work particularly on the question of services, and it's also come to be with us, as well as Sean Dung, who's coming from Geneva to be with us with the WTO. So thank you all for being here. Just a few remarks on the context. We're right now at a time that should probably be expected to be different when we met last year. So this is the end of 2014. We would have been now in the WTO front, close to what should have been the culmination of the negotiations on our work program for POSBA. You're familiar with the developments this year, and we continue to face, I'd say, a very big challenge to get the WTO to move forward, notwithstanding the most recent news on the implementation of the trade facilitation agreement that came from Baku. We'll be discussing more of this in the, during the conference. With respect to China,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is closely following debates about the new normal of the Chinese economy. Chinese President Xi has elaborated at his recent APEC summit on this concept. This new normal emerges with several notable features, namely one, that economic growth speed has shifted here from the previous high speed to a medium level, to a medium to high sort of speed. Two, that the economic structure is constantly improved and upgraded, it continues to go through its enhancement. And three, that the driver forces of the economy are increasingly driven by innovation instead of input and investment. Putting China's new normal in a new context of today's global trade system is very timely. The relationship between China and the trade system goes in two ways. One, we'd have to look at how would China's new normal influence others, how it affects other economies, and particularly their participation in international trade. What is its direct and indirect impact on the global economy is therefore of relevance to everybody in the world today. And two, whether existing trade and regulatory frameworks on trade and investment are favorable to China's transitions toward a new normal, and how China could then reshape the global trade in order to facilitate this transition, and again, the impact that it would have on growth in other parts of the world. For us from ICTSD, we're always concerned, obviously, with the challenges, the non-trade challenges that come about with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and the vision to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And so for us, it's very interesting to try to do some analysis of what this new normal in the current conditions of the global economy means for the challenges that we face with respect to equity, with respect to management of natural resources, the responses to climate change, oceans, fisheries, and natural resource management generally. This year's theme at this conference has a clear continuity with the annual conference of 2012. Last year and 2013, last year, for instance, we talked about upgrading the Chinese economy and upgrading the WTO. These questions are not only important for China, they're of significant interest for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I hope that the message has been clear to everyone, that China has risen in its economy even more prominently, that China has also risen and continued to rise in ideas, in setting new roadmaps of how to better manage the world for the better well-being of humanity. We're keen to catalyze policy dialogues in Beijing at ICTSD. It would not only benefit Chinese policymakers, hopefully, but also enrich trust building, long-term thinking, and serve also as an incentive to students and academics to get into these topics.
I would like to thank in closing Chengxin too, as well as Shuaipuan Cheng and the whole team of UIBE, the CWTO, and ICTSD China office for their diligent work in putting things together for this conference. As my colleague Shuaipuan was saying this morning, outside the weather is cold. I wish that the discussion today here is going to be a good one and probably heated enough that it will then keep you warm for the rest of the day. Thank you very much. 有请对外经济贸易大学校长施建军教授致辞。有请。尊敬的孙振宇会长，尊敬的Ricardo总裁，尊敬的各位嘉宾、各位专家朋友们，今天是对外经贸大学又一个这个纪念的日子，因为第13届WTO与中国学术年会在我校顺利召开。 今天来的都是研究WTO的专家、学者、知名学者，这么多众星汇集在对外经贸大学，是我们学校的荣幸。请允许我代表学校向光临大会的各位领导、嘉宾、专家表示热烈的欢迎。WTO是我校研究的特色。WTO的现任总干事和前任总干事。 阿图维多和拉米都在诸位的帮助下来我们学校。WTO 的副总干事哈沙先生、福摩斯司长、马某杜先生都亲临报道，对我校的研究工作给予指导、帮助和高度评价。我校的 WTO 研究院是教育部人文社科重点研究基地，多年来专注于 WTO 与多边贸易体制的研究。 出版了大量的学术著作和研究报告，获得了省部级、国家级奖励，成绩斐然。特别是近两年，应该是2年以上，孙振宇大使领导的中国WTO 研究会和 ICTSD 中国办公室先后入驻我校，形成了由国际、国内、政府、学界、企业学界多方联合的。 WTO 研究力量产生了很好的积聚效应。今天的年会就是三方合作的成果。回顾 WTO 20年的发展，客观上讲有高潮也有低谷。2001年开始启动的多方回合，迟迟未果，甚至引起了大家对 WTO 的怀疑，动摇了对多边贸易体制的信心。到2013年12月。 巴厘岛的部长会议达成一揽子协议，打破了僵局，让多边贸易体制重焕新生。事实证明 ，WTO 的发展并非从此一路平坦，后巴黎时代的多边贸易体系还将面临诸多挑战。20年来，中国经济的发展也是风起云涌。以单一经济体来衡量，2013年。 中国首次取代美国，成为世界第一大贸易国，进出口总额达到 4.16 万亿美金，占世界贸易总额的 11%。在这样大的一个贸易规模上，客观需要中国承担更多的国际责任，有自己的世界的话语权。从主观上说， 我国也确实需要对自己开放型经济进行理性思考和战略部署。从参加到参与，一致之变，反映了中国的责任和主动性。我国在单边、双边以及区域安排上都在验证着一些变化。2013年，上海自贸区成为中国经济改革的一块试验田。 现在正在逐步扩大。2014年，中韩自贸区、中澳自贸区完成了实质性谈判。上个月，在北京举办的 APEC 峰会上，正式启动亚太自由贸易区进程。事实上证明，这将成为我国开放型经济发展的新的里程碑，对我国经济的新常态意义重大。
为此本届年会特别以中国经济的新常态和世界贸易体制的新发展这个主题来进行研讨，相信各位专家和知名学者一定会带来一场丰富的精神大餐，能给我们充分享受到研究 WTO 的这个学术盛宴。对我们学校来讲，这是一个难得的学习机会。最后，请允许我代表对外经济贸易大学再次对各位领导和专家的光临，以及对我校 WTO 研究院的一贯支持表示衷心的感谢。本次年会也得到了英国驻华大使馆的大力支持，下面有请英国驻华使馆公使前参赞 Catherine Webb 女士致辞。Ambassador Sun, President Cho, Ricardo, Professor Du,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thank you all for coming here today. The British Embassy is delighted to be supporting this conference. The multilateral system is important, and the UK strongly supports the success of the WTO and wants a successful conclusion to the Doha round. The UK is very pleased that the WTO is ending the year on a high point, with agreement at the WTO General Council on the 27th of November on the protocol on the adoption of the Trade Facilitation Agreement, adding the new agreement to the WTO rulebook, and opening the new agreement to acceptance by members. China's strong role in the WTO, including through quick action to say where they can take disciplines into the Trade Facilitation Agreement, demonstrates the shared importance we place in delivering our trade objectives through the WTO. But since the Doha round began, the world trading environment has changed, not least the importance that China now plays in the global trading system. This has been reinforced by the growth of global value chains and interlinkages between business operations. Services are now central to delivering trading goods and the cornerstone of developed economies. The focus is now on trading firms and people rather than trading goods. And this changes the questions we need to be asking. We need to think more about the framework and systems we have in place, the rules and standards we want businesses to abide to for the goods and services we receive as consumers. So as trade develops, so must the rules of trade. We have to develop high quality trade rules that promote fair and open competition to reflect new technologies and modern business practices of companies in global markets. That's not to diminish the existing agenda, and it remains vital that we succeed in delivering it, not least because it will provide big benefits for developing countries. So it's important that WTO members now move quickly to ratify the Trade Facilitation Agreement so we can reach the two-thirds threshold for the new agreement to come into place. This would be the most visible sign of renewed success in the WTO and a clear sign that WTO negotiations can deliver real progress. We have to show that the spirit of Bali is still alive. But from Bali to post-Bali, we now have to work hard to make up time lost since July 2014. With a new deadline of July 2015 for agreeing the post-Bali work programme, we'll have an early opportunity to test WTO members' resolve at the ministerial in December in Nairobi, the first ministerial to take place in Africa. All WTO members, the EU and China included, need to step up to the mark. We need a balanced and credible agreement across the different pillars, agriculture, industrial goods and services, and with a strong development component. And there's clearly a desire to be more ambitious and move with more pace than we've experienced in past years. We also need to ensure that there's strong progress in the major plurilateral negotiations underway. We support China's active participation, including in the ITA, where progress looks promising and we hope we can get past the latest issue. The Green Goods Agreement, where China's played a critical role as one of the initiating parties. TISA, where the EU has come out in strong support of China joining the negotiations. We want as many countries as possible to join, provided they have the same level of ambition for the agreement. And the GPA, where we look forward to China's new offer. How to bring these deals back into the WTO, though, is an important question,
and one we need to ensure we spend sufficient time considering if we're to realise the full potential of these deals. It will also be important to consider how these deals address the new questions facing multilateral trade. So in looking ahead, we need to be ambitious, move forward on all fronts without sacrificing one for another, with the aim of a stronger and more effective multilateral trading system. China has a key role to play in this, and we encourage ambition and risk-taking. Others will watch closely for excuses not to open or move forward. We're looking forward to working with China on these issues. The conference today is a great opportunity. Thank you very much. 谢谢凯总，那我们这个阶段的开幕式就到此为止。那么下面我们开始第一阶段的主旨演讲。有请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党组成员、办公厅主任龙国强，商务部政研室主任沈丹阳先生。下一节主持是中国世界贸易组织研究会孙振宇会长。 一个环节，请了两位重量级的嘉宾。我先介绍一下这个龙国强先生呢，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这个国务院发展研究中心的研究员，北大经济学博士，美国布鲁金斯学会访问研究员，经贸大博导，长期从事对外经济政策的研究。 曾经在2007年在政治局集体学习讲解扩大对外开放、维护国家经济安全。沈丹阳先生呢，是我一个学者型的官员啊，大家对他都非常熟悉，是商务部的新闻发言人，政策研究室，现在任政策研究室主任，是厦大的经济学博士，博士生导师，曾经先后在国办秘书局、福建省经贸厅。 商务部办公厅工作，周立大学高级访问学者。下面我们请这个，首先请龙国强，他的讲演的题目是《经济新常态下中国对外开放战略的思考》，大家欢迎。谢谢孙大师，各位同仁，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 这个老朋友听到他们的新思想，那么按照会议的安排呢，然后谈一下对中国经济进入新常态的新常态下中国对外开放战略的思考。但是呢，这个题目也很新，所以我只能讲一些初步性的地方呢，还请大家。 批评指正，但是我觉得这个题目确实呢，是未来一段时间啊，我们研究对外开放的同志都应该共同努力来进行思考和深入研究的问题。在新常态下的对外开放战略呢，我觉得首先啊，要深刻的去理解中国经济新常态。对，经济工作会以后，从新常态从9个方面。 提出了它的新的特点和趋势，呈中高速增长。可能很多人理解的就是简单的降速，实际上呢，这个降速还是在中高速放在全球来看、还是一个非常高的速度，尤其是对中国这么大体量的经济体来说，实现 7%左右的经济增长，依然是一个非常不容易的事情，也是一个非常。 重要的对全球经济啊一个重大的贡献。那么第二个呢，就是中国经济的新常态，是结构的转型升级。这个大家都可以理解，从需求结构啊、供给结构啊、产业结构啊各个层面上，中国经济的在新常态下都处在一个结构性升级的加速期。那么第三个就是中国经济增长的动力机制的转换。 新的动力，也就是从过去几十年，我们长期依赖投资、依赖生产要素的大规模的投入，包括劳动力啊、
土地啊、资源的消耗啊、环甚至环境的消耗，来换取高增长，转向靠创新、靠质量、靠品牌等等，来推动中国经济保持一个新的状态下的中高速增长。那么这里面呢，我觉得其实是两个层面，对于我们开放啊，一个就是结构转型，就结构转型和动力增长动力的转换，就要求我们回答下一步的开放，我们怎么能够更好的通过开放战略的调整，来充分的利用国际市场、国际资源，来更好的服务于这种结构的升级和增长动力的转化。那么第二个层面的影响呢，我觉得是在讲经济速度的变化背后一个隐含的事实，就是中国啊，我们一直讲就是说为什么减速，这个经济规律使然，有很多前面的追赶型的经济都发生过类似的情况，但是对中国来说呢，这个减速背后隐含的是我们的经济规模的迅速的扩大。那么 IMF 说从按这个不变价，按这个 PPP 的价格 sorry 按这个PPP 的价格呢，中国已经追上美国了，但是我们可能现实中更多的要考虑的是按现价来计算。现在中国作为世界第二大经济体，它实际上是一个新兴的大国，那么作为一个新兴的大国，它的崛起在全球的国际政治、全球的治理、国际的经济贸易体系中都会带来很大的影响。如果处理不好中国和国际社会的关系，那么我们前面讲的怎么更好的用好外部市场、外部资源来支撑中国经济的转型发展，可能就难以真正的实现，或者难以顺利的实现。所以这是中国呢作为一个大国啊，在这种增长过程中它所面临的特殊的情况，这和那些小的经济体呢是不太一样的。那么我们的对外开放战略可能就要回答这个问题，就是在中国经济规模迅速扩大的时候，同时我们面临着结构转型升级的这个条件下，除了我刚才说的利用好外部的市场资源来推动中国的结构转型的同这一方面的任务以外，还有另一方面的任务，就是我们怎么能够通过对外开放战略的调整，为中国的发展创造一个互利共赢的良好的外部环境，更好的处理中国和外部世界的关系。这可能是我们下一步的开放战略都要去回答的两个问题，也就是说是开放战略新的目标。这和此前的30年我们说开放战略主要目标是通过出口创汇来加速中国的工业化进程，已经发生了很大的改变。第二个呢，我想就是我们今天来思考中国对外开放的战略呢，我们还是要深入的去研究我们开放所面临的国际国内的环境及它的内涵，它对我们的影响里面有什么机遇，有什么挑战。总书记在中国经济的时候啊，讲过三期叠加，讲国内经济是这个结构转换的阵痛期，什么这个前期结构调整的阵痛期，前期刺激政策的消化期，
那么我觉得就是我们讲这个开放的对外开放的时候呢，我觉得啊，我个人看认为呢，也面临着一个三期叠加。这个三期叠加呢，对中国来说，首先我们看到外部环境呢，是一个金融危机以后的调整修复期。那么这个时期呢，依然还没有结束，在未来一段时间啊，还继续处在这个时期。这个时期有很多新的特点，和以前我们在过去30年，特别是2007年以前的前10几年全球的繁荣期啊，有很大的不一样。外部的需求在减速，全球的产能过剩的问题，全球性的产能过剩问题在加剧，那么竞争也越来越激烈，在局部可能贸易保护主义还在抬头，贸易摩擦也在增加。那么第二个呢，我觉得是新一轮的国际经济贸易规则的构造期。上次我们曾经用过这个重构期，我记得上次我们的那个财大开会的时候，薛荣九教授就说用重构这个词呢，可能要斟酌，因为重构在中文的含义里面感觉是抛开原来的来重新构造，但实际上呢，可能是在原有的基础上进一步的深化。那么全球的经济贸易规则实际上一直是在演化，那么我们说它的构造集中的构造期呢，只是说在这个时期随着全球经济贸易的变化，那么新一轮的规则是处在一个比较密集的构造的过程中，那么这个平台可能也发生了一些变化。一方面 WTO 作为一个多边的仍然在起作用，一些新的规则在 WTO 的平台上在谈判。另外一方面呢，一个新的平台就是我们说的区域贸易的平台，可能就是促进了国内的改革，而且在三中全会的明确说要以开放促改革，所以加速我们在涉外经济体制里面的改革，对中国整体的经济体制改革还具有非常重要的推动作用。这是中国在新的国际国内的环境下，我们呢需要去思考的很多层面。我觉得可能还有很多问题我也没有想到，我把我初步想到的向大家做一个简要的报告，请大家批评指正，谢谢。刚才龙主任呢，从这个新常态所带来的机遇和挑战，以及我国呢对外开放的战略和目标，做了非常深刻的解读龙强主任。下面呢，我们就有请商务部发言人以学者的身份来做一个讲演他讲演的题目是推进亚太全球价值链发展与合作，大家欢迎。尊敬的孙会长，各位专家，各位老师，各位来宾，首先代表商务部政策研究室热烈祝贺第13届世界贸易组织与中国学术联会在这里召开，荣幸有机会接受邀请来参加这次会议。会议秘书处给我出的题目就是有关全球价值链，刚才大使已经给我报了这个题目。实际上我想这个全球价值链的问题啊，现在也是个 hot topic， 这个高大上的东西已经很多人都知道了，那么我就想是不是稍微讲点具体的。另外同时我今天讲内容，我想因为刚才我们龙部长讲的高大上的东西讲的时间稍超了一点，我把它拽回来一些，我少讲一点好吧，这个后面应该这个大家还有很多议程。那么讲点什么呢？我讲点这个刚刚 APEC 通过的全球价值链相关的一些事。同时呢，因为咱们 WTO 研究会是研究多边的全球的事，所以我想把 APEC 的这个全球价值链的一些内容跟全球稍微挂钩，讲讲 APEC 全球价值链合作对全球有些什么意义。大家知道上个月在北京举行的亚太经合组织的领导人非正式会议达成一系列重要共识，取得了20多项成果。
会议最后发布的领导人宣言中第十六、十七、十八条这三条一口气列出了三大项，和推动全球价值链发展合作相关的内容，包括一个叫亚太经合组织推动全球价值链发展合作战略蓝图，一个叫全球价值链中的 APEC 贸易增加值核算战略框架，还有一个是 APEC 贸易增加值核算战略框架行动计划。那么你看，有战略蓝图，有战略框架，还有行动计划，内容十分丰富，成果具体可操作。其中呢，战略蓝图是世界上首份关于全球价值链的纲领性文件，将为 APEC 全球价值链合作发挥引领和指导作用，也将全球价值链的相关工作推上一个新的高度。那么这三项内容，或者说三个重要的文件，它的主要内容就是什么？可能不一定在座各位专家些都具体关注到。在推动全球价值链在整个亚太地区的发展与合作有些什么意义？中方作为主要倡导者，下一步在推动实施这些相关合作倡议上将要开展哪些主要工作？我想借此机会简要的把这些情况给大家做个交流。这个虽然我是发言人，但是这次会议来讲的这些话纯属个人观点，既不代表商务，也不代表商务政策研究室，先说明一下，仅供参考。近年来，全球价值链不仅是国际经贸领域的热门词汇，更重要的是日益成为全球经贸合作进一步发展的重要推力和看得见的抓手。大家知道，2010年 WTO 提出世界制造倡议，呼吁从全球价值链角度改进国际贸易统计方法，关注各国在对外贸易中的增加值含量。之后，包括 WTO、经合组织、ANCTAD 在内的各大国际组织全面参与了贸易增加值的核算。WTO、OECD、ANCTAD 等国际机构都将全球价值链和贸易增加值核算作为研究重点，纷纷建立了各自贸易增加值的数据库。同时 WTO 在贸易数据之外开始关注全球价值链贸易政策分析，首先在关税、非关税壁垒等领域进行运用，比如说最近这个 ITA 扩围谈判其实就是这其中的一个实践。也正因为如此，在2013年的巴厘岛峰会上， APEC 领导人同意在之前互联互通工作的基础上进一步推动亚太地区全球价值链发展与合作，强调各经济体就此开展工作，并且采取战略行为，为全球价值链的发展与合作创造有利的条件的重要性。过去这一年，中方作为新一年的 APEC 峰会东道主，积极落实巴厘岛峰会领导人的指示，拟定具体方案，协调各成员经济体，终于在今年的5月18日，在青岛举行的2014年亚太经合组织贸易部长会议上，推动会议批准了由中方联合美方共同提出的，以共同营建有利于全球价值链发展的核算体系与政策环境为主要内容，继续在全球价值链方面推进务实合作的两个倡议，就是刚才提的这个战略蓝图和战略框架。这两份倡议之所以受到 APEC 各经济体高度重视，最主要的原因在于亚太地区是全球价值链最紧密的地区，连接最紧密的地区，这个倡议既有助于亚太各经济体实现可持续发展，推动亚太地区经济一体化，也可以为建设高标准的自贸区打下更好的基础。那么究竟亚太经合组织推动全球价值链发展合作蓝图为今后一个时期亚太地区的全球价值链描绘了什么样的发展图景？因为我们商务政策研究室自始至终是参与起草和商谈今年 APEC 有关全球价值链的相关会议的文件，所以我想借着机会给大家做个简单的介绍。这个战略蓝图实际上很全面，涉及到与全球价值链合作相关的10个大的方面，也有人说它就10个支柱，
领域。第一呢，是应对影响全球价值链发展的贸易投资壁垒。减少贸易投资壁垒将有利于经济体融入全球生产网络，在全球范围内调集资源，从而降低成本，提高效率和竞争力。 IPAC 将在今年提出一系列有关全球价值链的倡议，讨论全球价值链重要性，推动全球价值链发展措施，以及各经济体和企业参与全球价值链和地区经济合作的影响因素。这些倡议将涵盖传统议题和下一代贸易投资议题，形成最佳案例，帮助各经济体在相关领域采取贸易投资友好型措施，降低交易成本，推动全球价值链发展。第二，启动 IPAC 全球价值链的数据统计合作，基于先易后难和从技术统计到政策指南的原则，按分步骤的方式汇编 IPAC 本地账户和对外贸易统计数据，建立合适的数据分类方式，以实现 IPAC 经济体之间数据的有效连接，并以经合组织、世贸组织的现有贸易增加值统计数据库实现对接，还将专门成立一个 IPAC 贸易增加值统计数据中心，进行政策研究、信息交换、开发统计数据的方法，开展有针对性的能力建设项目。第三，认识服务贸易在全球价值链中的关键作用，继续促进亚太地区各经济体服务部门向更开放、更高效和具有国际竞争力的方向发展，特别是要努力使服务业最大程度地为本地区形成高效、有活力和可靠的供应链做出贡献。要开展有针对性的能力建设，帮助各经济体认识和发展服务业创新，努力消除与制造业相关的服务壁垒，为服务业发展创造一个开放和竞争的环境。第四，使发展中经济体更好地参与全球价值链，针对发展中经济体开展有针对性的能力建设项目、全球价值链公司合作、人力资源开发以及技术传播等合作，根据亚太经合组织核心议程，制定并实施多年期的战略规划。第五件事呢，是要帮助中小企业从全球价值链中获益，根据中小企业需求，在基础设施、供应链能力建设、技术创新、技术获得以及产品标准采用等方面提出更多倡议，制定有针对性的发展战略，逐步提高中小企业的经营能力，改善中小企业参与全球价值链的状况。比如通过加强信息与通信技术的使用，帮助中小企业更快捷地获得贸易和投资信息，加强知识产权保护，提供帮助中小企业融入价值链的技术和进程相关信息，同时还要积极构建开放透明的商业环境，促进中小企业与跨国公司联系合作。总共是十个框架，我刚才细地给大家介绍了五个，后面几个点点题。第六呢，是改善投资环境，第七是采取有效的贸易便利化措施，第八是要增强全球价值链的韧性。这个韧性稍微说一说啊，这个它主要内容是要倡导 IPAC 各经济体通力合作，开展地区价值链的定量研究和分析，提升跨境价值链的韧性，建立更加可靠的价值链体系。第九是鼓励公司合作，促进全球价值链发展。第十呢，是加强和其他利益相关方关于全球价值链的合作，实际上主要是要加强和国际组织的合作。这是关于这个战略蓝图的主要内容。那么再说说全球价值链中的 IPAC 贸易增加值核算战略框架的主要内容。这个战略框架实际上拟定的是上述战略蓝图十大支柱领域中的第二个支柱的合作战略，也就是实质性启动亚太经合组织全球价值链数据统计合作进程。那么最主要的内容是有实际上是要建立一整套的 IPAC 成员间的投入产出表的数据库，那么有六个具体的目标。第一呢，是使各成员充分认识贸易增加值核算以及对贸易、投资、就业、排放和中小企业的政策含义。二是要推动未来 IPAC 关于全球价值链的完成，特别是在中间品贸易、
跨境投资、生产中的服务业以及供应链互联等领域。三是增强对 APEC 经济体之间与全球价值链相关的创新和全球价值链知识资本的理解。四是通过扩大视野、提高决策力和优化执行力，增强行业与企业参与并从全球价值链中获益的能力。五是通过全球价值链和贸易增加值的公司合作，整合大数据的应用，实时数据的收集，提高数据的可见性，并且形成领先性的指标，提供科学、准确、及时的政策和决策使用。六是促进贸易投资自由便利化，稳固 APEC 经济体的增长，并从全球价值链角度使各经济体达成共赢。这个战略框架的主要意义在于，通过对亚太地区全球价值链的分析和贸易增加值的核算，可以更好地揭示亚太地区各经济体参与全球价值链所带来的潜在的收益和挑战，从而推动贸易投资便利化，促进供应链互联互通，降低系统性风险。那么五月份在青岛的这个贸易部长会通过了战略蓝图和战略框架之后，这些内容很重要，怎么落实呢？这个中美双方在这基础上就共同发起了一个拟定 APEC 贸易增加值核算战略的框架的行动计划，这个在八月份的第三次高官会上通过。那么这个行动计划，为未来的四年，也就是2018年之前，确定一些具体目标，主要包括有三项内容。一个是完成战略框架确定的 APEC 核心供给使用表的建设。第二呢，是使用这个供给使用表是 APEC SHU 的核心数据库，在技术工作组成员和来自世贸组织、亚航以及经合组织专家支持下，完成 APEC 贸易增加值数据库。第三呢，是确定 APEC 贸易增加值数据库的战略，以和世贸组织、经合组织贸易增加值数据库进行整合。可以说，行动计划对亚太地区贸易增加值核算和建立数据库的目标、任务、协调机制都进行了细化，将推动亚太经济体贸易增加值核算和政策分析工作，明确各经济体在全球价值链上的分工和利益，为今后各经济体融入全球价值链并实现产业升级，促进亚太地区贸易投资便利化和软硬互联互通奠定了坚实的基础。各位老师、各位专家，在本区域内积极开展全球价值链的上述合作，无疑对 APEC 区域经贸发展具有重要现实意义。比如，有利于促进 APEC 中的发展中经济体更好参与全球生产体系，保证发展中经济体参与全球价值链，也有助于实现国内经济增长目标，也有助于中小企业从全球价值链中获益，有助于推进 APEC 经济体采用法律法规和投资便利化措施来改善本地区投资环境等等，可以讲出很多对亚太的意义。然而我想利用这机会表达的是，刚才提到了，就是对全球有些什么意义。尽管全球价值链总体上还是一个比较新的概念，但它为观察全球贸易投资合作提供了一个新的工具和视角。人类社会在经历了工业革命和科技革新之后，各国之间的贸易投资和经济活动趋于频繁，跨境交易急剧增加。近年来，在通讯运输成本降低和制度创新带动下，产品分身在不同国家和地区间生产，各类资源在全球范围内大规模重组，各国经济的相互联系和影响达到了前所未有的程度。因此，很多经济学家都认为，现在的世界经济已经进入全球价值链时代。那么亚太地区是全球价值链的发源地和成长地，成员间价值链依存度很高，这个本来有些数据我就不说了。因此呢，通过在整个亚太地区推动全球价值链合作与发展，不仅会推动亚太国家自身产业的国际化和经济增长，极大的推动亚太地区经济一体化进程，而且也会为亚太各经济体和其他经济体的融合发展探索路径。我认为这是全球意义的第一。全球意义的第二是
产业、劳动力、基础设施标准的互联互通，既为后续制定亚太地区深度融合和高标准合作，为推动构建亚太自贸区打下基础，也会为全球提供全面合作的示范。第三，除了对 APEC 区域经贸发展影响外，全球价值链也可以从根本上重塑多边贸易体制。这是因为全球价值链和供应链协定以及投资数量增加，不仅有可能改变现有的 WTO 规则，也将创造新的多边贸易投资优惠政策。第四，全球价值链下的贸易增加值核算将是一个新的统计体系，不仅能够推动区域经济一体化发展，也能促进经济创新发展、改革与增长，并将对国际贸易投资新规则产生深远影响。这是我所认为的四个方面的全球。各位专家，推动亚太地区全球价值链合作，在亚太地区建立互利共赢的全球价值链，既是中国对深化亚太地区经济合作负责任的表现，也是中国切实参与新一代贸易投资规则制定的重要实践。那么中方呢，下一步主要围绕三个方面来做工作。第一呢，是总体协调全球价值链十个支柱领域推进。刚才讲了这十个支柱领域总要有一个总的牵头方，现在这个总的协调是由中方商务部来推进，这是一个事。第二个事呢，是会同美国共同牵头贸易增加值核算工作。这个全球价值链现在具体的工作讲了个战略框架，实际上就是核算21个经济体在2018年之前要核算。那么这个核算呢，是由谁来做呢？是中方和美方共同牵头，这是第二个事。第三个是共同牵头其他支柱性领域，因为十个支柱性领域中呢，我们还牵头了发展中经济体参与全球价值链，加强国际组织等其他相关方联系，促进 APEC 全球价值链合作这两个支柱领域工作。所以呢，下一步我们和相关经济体还会共同来做这个推进。各位专家，各位老师，今年九月下旬，我带了一个由商务部政研室、中国国际电子商务中心以及中科院的专家组成的工作小组，到日内瓦、布鲁塞尔和巴黎拜访了 WTO、ICTSD、欧盟贸易总司、OECD， 还有我们这位刚才陈博士这里啊，就是 ICTSD， 我们也去了，去拜会的国际组织，就全球价值链相关工作进行了很好的交流，取得良好的效果。通过交流也互相了解了各自在全球价值链领域的一些研究进展，加强和国际机构的合作与交流，并探索常态化的合作机制，对推动我国未来全球价值链研究具有重要意义。我希望我们在未来也能够更多的介入像我们经贸大学 WTO 研究会和在座的专家学者这样的这个国内外的外脑，借助各位专家的力量，更好的推动亚太地区乃至世界全球价值链的发展与合作。以上就是我个人的观点，谢谢大家。